教练，这个礼拜五啊，力保。不行啊，对。对啊。礼拜六我应该会去，应该是帮忙。好。哦，对啊，你们练车到底是多少钱？啊？你们练车？我们哪一个？你们呢、啊？为什么说太贵？你们一次练车是多少钱？你说那边吗？对啊。那边不是5000吗？5000啊？那不然你们练多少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你都没在付钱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忘记了，都文哥收的啊。哦，都不用付。嗯。OK。老师现在快到都不用付钱了，没有人整。快到都不用付钱的。好，我现在举起我的右手，示意要进入赛道啦。全场的赛道。哦。刚刚跟我聊天的是大鲁阁最速男神肖磊乐教练。如果你有要去大鲁阁学开车的话，可以去找他。OK。他也要指名找他。OK。好，一样，第一圈开出去的时候，记得就是等轮胎热起来。啊，去习惯一下方向盘，习惯一下油门，习惯一下刹车。不要第一圈啊，不好意思，第一圈出去就很 push， 所以稍微小心一点哦。慢慢等轮胎热起来，抓地力油了以后，再开始做动作。好啦，接下来正式开始第一圈啦、啊、，Go， 外内外有没有？好，外内内内。内内外有没有啊？那实际上就是一个直线过去了 ，OK。那接下来这就是接了一个很长的直线，非常非常非常长的直线，所以前面弯要过得很好啊。刹车，好、啊，带着一定的速度抛进去啊。来，一样，方向盘少打一点点，好、啊，把它想成一个直线，是吧？油门不要放，不要怕，把车子放出去，也不是放到草地上去哦。把车子放出去是让它就是顺顺的让它出去这种感觉 ，OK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下一圈啦、啊，又要进入到龙门架的下面啦、啊、，Go。这个地方啊，方向盘稍微打一下就好，油门不用松，刹车带进去二号弯里面，三四号弯把它想成一个直线把它开过去，不要三号弯转一次，四号弯要转一次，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就转两次了。你只要在转向的时候，轮胎。在转向的时候，对车子来讲都是阻力。OK， 那一样到直线底刹车，带一定的弯速把它抛进去，外内外，一样油门不要松，方向盘动一点点，哎，尽量走直线，走，累积速度，刹车，外，内，有没有？好、哦，然后就是下一个弯的外啊，外内外，因为要走这个龙门加这个直线。你有没有发现我刚那个弯稍微过得比较不好？因为你从那个声音听那个转速啊，它掉的稍微比较多，所以你也要常常去感受一下，就是我们在开赛车的时候，最重要就是转速嘛。因为你转速比人家高，你速度就比人家快上来，你的出力就比人家大，哦，所以转速是很重要的，不能让转速掉得很低再拉起来，这样就太浪费时间了。来刹车，这样带一定的弯速把它丢进去这个弯。等一下我会特别讲这个弯，这个弯真的太重要了。啊，这个其实下一个这些都还好啦，这些小鸟弯我觉得还好。以开 rental 来讲，你只要就是油门不要放，把车子走到极致，方向盘动一点点就好了。那等一下这个弯也蛮重要的，这个是倒数第二个发夹，最后一个发夹都很重要，这是一个连接的概念。好啦，接下来直线走，外油门不要放，方向盘动一点点，刹车。把车子带进去二号弯，哎，来接下来三四号弯，尽量把它想成一个直线，这样过去。我在影片上都有示范那个路线给你看的啦，跟着我走就对了啊、哦，因为我是普罗。好，来，哦，这个直线很重要，来，一样刹车，要敢把车子把它抛进去，好，要抛进去，一定要有那种刹车，然后要带一点点速度抛进去的那种感觉。如果你进那个弯没有这样刹车。然后抛进去那个弯的管点，你是刹到很稳定，然后再慢慢转方向盘进去，那都慢了，那不行。你就是在那个直线底要这样刹车，然后抛进去，你好像快抓不住那种感觉。这时候抓地力就是极致的时候，当然是希望各位不要喷到那个直线底去了。好、哦、，OK， 好好抓一下，这要练习的哦。弯速是需要测量的，我刚刚有讲。好，来，注意看哦，我再讲详细一点，一样直线，
记得二三四弯一定要过得好，你那个直线的速度累积才会快，因为你转速尽量没有掉，对不对？到这个地方刹车练一下，刹车稍微踩一下，抛进去补油，有没有？直线就出去了。你看这个速度是不是就很快，几乎就没什么掉。然后接下来小鸟弯，把它想成一直线，方向盘动少一点点，是吧？然后接下来这个发夹弯，刹车把它带进去，弯心弯，弯进去，弯到里面，外内外，对，这样一直转。这几个方向盘转都要转蛮细腻的啊，哦，要稍微小心一点，哦，因为如果你方向盘不细腻的话，它也会导致你车子侧滑，因为你跺脚打太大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因为这跟卡丁车的原理有关系啦，哦，所以你要记得就是方向盘尽量可以少打，一定要少打，哦，绝对不可以多打，哦，这个很重要。好的，接下来一样，直线底刹车稍微练一下，这刹车只能踩一下下而已，而且一下下就一定要把它刹下，尤其在这种全油门全速的弯道，你在踩刹车一定要很漂亮，因为这个地方刹车只要一漂亮，你的秒数就会缩短很多。OK， 好，来一样，刹车啊，进去这个弯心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外内外出去，接下来我完整的把这个弯道把它讲一遍，来龙门架。外内外全油门不要放，刹车带进去二号弯，走到里面去，来三四号把它想成一个直线，把门打少一点，直线出去。哦，刚刚实际上在三四号的时候就已经在全油门哦，好，要记住哦，因为你这样累积才会快，然后一直直线，然后到这个两个三角锥之间刹车，带速度进去，不要怕，抛抛出去，对，非常好，然后。右转弯，把它想成一直线，方向盘打少一点，直走。啊，你看，讲得我都热血沸腾了。来，刹车，看到地上黑黑的，差不多可以刹车，转到里面去，稍微松一下下油门，或者不要松，来，方向盘打漂亮一点。你看，它整个就过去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就回到龙门架这个地方了？对吧？啊，这样就是很完美的一圈。OK。然后记得进这个二号弯的时候，一定要有就是踩刹车被吸进去那个弯心的那个感觉，然后直线底一定要干嘛？带一定的速度冲进去哦，一定要赶哦，带一定的速度把它冲进去，因为你这样车子一抛有没有？它才会很漂亮的有没有？抛出去全油门出去，你看这时候是不是就很美？是吧？我也觉得我开蛮好的，虽然我是没有在开这个啊。因为我太重了，哦，这个当然体重越轻的人开这个会越有力啊。OK， 像我的体重是大概我那一天啊大概是在74公斤左右。那74公斤的话，我那一天跑这个的记录大概是在47秒15的样子，我记得，哦，就是我空重，就是我上完厕所大完便的重量。就74公斤，然后我记得我好像跑47.1秒的样子，47.15的样子 ，OK， 所以你也可以拿这个当做参考啦，哦，也欢迎就是各位也可以拿我的成绩来当做比较 ，OK，啊，但是体重要跟我差不多了，如果体重越轻的啦，当然你的速度一定就会提高，这是一定的啦，哦，因为马力重量比的概念嘛，对吧？因为我也知道很多车友他其实是他车子其实是开得不错，但是因为那个重量太重了。所以你会导致你的秒数不漂亮，哦，接下来你看我就通过方格起来，我就准备要回来了 ，OK。然后特别讲一下，就是如果你真的是比较重的，不要灰心啊，哦，你好好练习好，接下来往统规赛迈进，啊，哦，统规赛就会是统一重量了 ，OK。那你把技术练好，你去跑统一重量的时候，实际上这时候就是大家技术的比拼了 ，OK。所以这个最主要就是一个让你一开始接触初阶的练习而已。OK， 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从这个地方开始入手，把东西把它学好。哦，啊，你看我现在要慢慢回到赛道里面去啦。哦，因为刚刚挥方格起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是不是就要进去了？有没有？哦，进去 Pit 这里了，对吧？我要进去把车停好啦。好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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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排在后面排好，记得进 Pit 速度不要太快，知道吗？哦，因为 Pit 里面有人。OK， 拜拜。